好的，各位人类晚上安啦，我是 Saq Bini 这种台的洛恰洛恰耶。刚刚有那么一瞬间在思考要用哪个 BGM。 晚上安，晚上安，Hello 今天呢非常开心，有这个机会我们要来开箱卡牌啦耶，哈基哈基。没错没错没错，很开心，对，超开心的。为水他线上阳寿不是这边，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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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这里不是这里，等一下先让洛恰说完好不好，先让洛恰说完， OK， 先让洛恰讲完可以吗？你各位先让洛恰讲完哈。到底哦，到底好。总之呢，就是我们这次很开心可以跟这个 GA 卡牌要进行一个合作。那么它是一个就是 TCG， 就是集换式的卡牌游戏啦。然后呢，这一次呢，洛恰呢就是要来开箱的，你可以给我看，就是这样子，噔噔，哒哒哒哒。网络上上面的膜还没有开，下面的胶膜还没有拆掉，所以先这样。噠噠，长这样子。对，然后呢，这一次算是新卡包，这次还是新卡包，是灰烬黎明的 DLC 的破碎王冠，是亚瑟王的，没错，就是那个阿瑟的那个，没错。对，然后呢，对，就是这一次的卡片啊。里面其实有蛮多很漂亮，非常漂亮的那个，它里面的样子是很漂亮的哦。然后呢，基本上来说，这个卡牌游戏呢，它其实是好像是美国的开发者，然后是魔法风云会的老玩家，所以它的玩法其实也有点类似魔法风云会，所以你各位如果是就是专门的玩家就知道，应该会比较清楚这个部分。那因为洛恰呢是完全的新手水塔，所以我们今天就是洛恰就没有特别的就是去琢磨在玩法的部分，我们今天呢就是来看看阳寿的部分而已啦。对，就是我们我们今天没有特别在讲关于卡牌的游戏的游玩方式或是什么，今天录下呢就是单纯来抽阳寿的啦。对。没错，对，没错，就是这样子。然后呢，你各位有去看一下录下的说明栏，说明栏看一下。说明栏的部分呢，就是有写到，就是呢，今天呢，只要在直播结束之后，在就是影片下方，对，影片下方，不对，影片下方，知道吗？影片下方，好，留一下那个，就是 hashtag， 好 ，hashtag， 为水踏线上阳寿，没错，那个 Silence Ice 的跟 OP 康的，对，为水踏线上阳寿，在影片下方留言，然后也可以说一下你各位的感想或什么都没问题，然后到时候呢，我们就会抽出三名幸运观众，对，就可以 get 到一个完整的一盒卡包咯。
对，一盒完整的卡包。然后，重点来了。重点来了，非常重要一件事情。因为这一次呢，洛恰呢其实是跟二伦还有西哥一起，我们都会开卡，没错。所以呢，如果今天因为洛恰是第一棒，所以呢，如果洛恰今天开完之后的，就是我们会有一点那个时候是计分，就是看抽到什么样子的 level 就会有什么样的分数。如果洛恰的那个分数是最高的话，还会再加码再送一个，嗯。所以你各位阳寿知道了吗？OK understand 赶快集气赶快集气。然后呢，如果相关有兴趣的话，会好奇的话呢，洛恰的资讯栏里面也会有官方的网站跟购买的部分哦，这是可以购买的点，嗯，那个部分，哼 ，OK 吗？就是这样啦，哼 ，OK 吗？阳寿还肯定可以，好不好？你各位昨天才看到那么闪亮亮的水塔了，得修，嗯，昨天的闪亮塔塔才给你各位看见证过了，得修，对，应该可以吧，嗯，可以吧，嗯，哼哼哼，好。两码是哪里两码，明明就很那个好吗？哼，好啦，嗯嗯，那么我们应该差不多可以准备开始了。哼，没有 solo 的闪亮踏踏，哎呦，那个就是等到预计是明年年初的事情啦。嗯呀。所以那个是用来补充阳寿用的，对啊，万国插头有没有听过？哪边都可以看，哪边都可以听的，没错。牛奶拿去了，就变透明。牛奶变透明不好玩，那就是奶粉加水，然后还加不够。嗯，然后我们先看一下洛恰这一盒，基本上就是完全的全新的，有没有看到？连膜都没有拆。嗯，好，那么。先把它拆开它咯，咻，哎咻，都咻，你们一直好都说了，好我加油，嗯 ，OK， 等一下，哦对，然后这个。接下来讲的这件事情其实是洛恰突然唐突自己加码的部分，洛恰自己加码的部分，因为他总共有分那个有几种，那个里面有几种那个不同的卡的部分啦，然后等一下，后面为什么突然间多了一个绿亮亮的？等一下，不见了。等一下，好，等一下哈，看一下，不是啦，刚刚真的有绿绿的，哎、欸，不，库里的，给一直以来很努力的长官，谢谢。有啦，刚刚有人在抖绿箭啦。好，没事。不是啦，是刚有人在抖绿箭啦。没事。好，这个是黑秀。然后呢，你各位不用担心，关于就是在就是我们在开箱过程中要怎么计分这个部分，然后才先跟你各位说，待会儿呢，这其实它是每一箱计那个去做开箱啦，然后一箱里面会有18盒，就像这样子18盒，然后每一盒里面会有20包，那一包里面呢会有就是8张，8张的部分，那每一包里面至少会有一张 R 卡，那。每一盒通常会有3张的闪卡，然后1张 UR，
还有大概四到七张的 SR， 然后所谓的 CSR 就是最高等级，就是签名卡，大概通常是每15到18盒才会有那么一张，对，每15到18盒才会有那么一张的那个 carry 的特训报道，还有 Choco 的28，好耶，对，所以呢，接下来的部分呢，算是诺洽跟你各位加码的部分。如果我们这一盒有抽到所谓的 CSR 卡，对。如果我们这一盒里面呢有就是所谓的 CSR 卡的话，对，陆灿就跟你各位那个，对，我们就来打赌什么东西，安妮，OK， 等陆灿一下，对，我们就来打赌什么东西。如果陆灿，对，对，如果陆洽今天就是真的抽到在就是这一盒里面 CSR， 而且 CSR 里面就是通常15到18盒才会有一张，所以意思就是说每一箱里面才会有一张 CSR 卡，没错，杨受冲啊。所以我们就是来打赌，如果有 CSR 的话我们就做些什么，陆洽就做什么，做些什么，对，我们对。OK， 对，你哥要先决定吗？对，你哥要先决定吗？对，理论上是一张一箱，理论上没错。你哥要先决定吗？还是我们就直接开开了呢？健身环或那个私人。3D 直播的时候跳跳端端端，等一下。3D 的时候跳呆呆呆吗？可以啊，反正那个很简单。对啊，那个很简单，那个超简单的，呆呆呆超简单的。可以啊，没问题啊，没问题啊，又没有什么问题。OK， 好啊，好啊，那我们就来咯，可以了哈，可以了哈，好，那我们就来咯，开始咯，我想先来把它给 open 起来，要怎么开它？哦，这边，哦，感谢八宇升阶了，成为叶林踏青队，那两张的话吗？不会有两张吧？等一下，赌局成立了吗？不然你哥要什么嘛？快点说，快点说，来来来来来，快点来，赌上，对，赌上你哥的阳寿，来，来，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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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要什么？来，这只水獭就是什么？最喜欢就是毒性坚强了，陆洽最喜欢就是赌性坚强这部分了，来来，快点，王夏恩，欢迎加入他的义工星，你成为陆军，快点，你哥有没有什么想说的、想做的，或者是陆洽去，陆洽去吃个什么东西之类的，这样子会不会开心到工作室的大家？一盒而已啦，一盒而已啦，我才只有一盒啦，在那边。对，不然就是怎么说？如果我们真的抽到，真的开到 CSR 卡的话，就完蛋，完蛋。陆菜的愿望有什么？陆菜的愿望有什么？你各位下次，对，你各位下次见面会的时候，全员要穿裙子来。好，海兔说好，来来罗说可以，
OK 的啦，这是一个套一个裙子嘛，嗯嗯嗯嗯，有啊，大家都说要呢，嗯，都说要了呢，可以吧，可以吧，嗯嗯嗯嗯嗯嗯，要不要，赌不赌，敢不敢，敢不敢，你各位赌不赌，嗯嗯，来啊，赌啊。赌性坚强，你们快下！嗯嗯嗯，可以换换吗？换什么？要拿出你哥的诚意来啊！你们的诚意是什么？你说，嗯嗯啊，不然 ，staff 们，你们也要穿裙子吗？青玉也要穿吗？那下次不出钱，跟你讲，哪有这样的？嗯。我现场备个几条就解决了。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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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青雨也穿，没问题，大家现场 Step 都穿。嗯，对，跟 Step 一起，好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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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吗？嗯，青雨 OK 哈，青雨 OK 哈，好哈，嗯。对，我们要为了，对，我们要为了，就是让就是女性的压缩机、女性的陆军可以知道，就是之后如果真的有需要求助女装的购买的话，你各位都要熟悉，没错，好吗？哼，好吗？哼，哈哈哈哈。OK， 那我们就准备开始喽。哼，我们就准备开始喽，啦啦啦啦啦啦啦。OK 吗 ？OK 吗？你找人的口袋，对，你各位都要呈现，你各位都要可以是忠实的、忠诚的，就是可以好好的，就是为人指点迷津的部分。嗯 ，OK， 这样可以接受吗？好，嗯，好吗？你各位，那我们就准备开始喽。好了，可以了哈。对。所以如果我有抽中，就是如果我下待会有开到 CSR 卡，就是签名卡的话，你各位下一次见面会的时候就要穿裙子哦，嘿嘿。好了吗？嗯，好了哈，可以哈， OK， 好，那么就来啦，嘿嘿嘿。好，不管你各位了，我们要开箱了，耶嘿。它里面是长这个样子，哎呦，你给我看一下，嗯，然后呢，就是很多卡牌，一包就是这个样子，嗯，然后就这样，好，然后木下的这一盒就是有，哎呦。不是吸我们杨秀，还要我们穿裙子，长官，你这样对吗？物尽其用嘛。哎呦，谁叫你推的是露恰呢？好，这是这、就是其中一个，其中一边的一盒的单边的部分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嗯，十包，哼，那么我们就先来开这十包咯。等等，第一包就 CSR， 这个真的游戏不用玩了。这样的话，这游戏是真的不用玩了。好，那就先来开第一包。对，然后待会儿的计算呢，我们会有我们的非常认真的海兔同学协助计算积分，没错，不用担心，对。待会儿都差不会负责计分，这也是由我们的海兔同学进行公平、公正、公开的计分，就是这样。哼，苏格兰裙可以吗？可以哦。那个各国的传统服饰的话也可以，诺恰很期待。哼哼哼哼哼，好，我们就来开始喽。其实诺恰是第一次开这种卡牌耶，哼。第一次真的是人生中的第一次，成立了，成立啦，对啊，嗯，来不及了，来不及了，已经成立了，嗯，
有啊，剪刀啊，怎么了？有剪刀啦，有剪刀啦，嗯，好可爱哦、喔。他长得好可爱哦、喔，等一下，嗯，好，那么就来第一个，哼，可以把卡片都抖在其中一边后，直接横着剪开就可以了，嗯，有有有有有，哼。那我们就来开第一张，第一张是这个，长得超可爱的，它其实有点动画的，就是那种动画风格。嗯，这个我们就是需要放慢一点速度，因为我们的海兔同学需要就是需要一点点的时间去做计算，很可爱对吧？真的真的蛮可爱的，说实话。嗯嗯。开，好，第一张，无情手撕是什么东西？顺便打开，顺便打开拍网站计算金额，不会吧？然后再来是一只，嘿，这是浣熊，嗯，浣熊，嘿嘿嘿，嘿 ，OK。然后再来，嗯，这个，稀有度在左下角，这看起来不像是稀有度，嘿，有吗？这样有吗？应该比较清楚一点点呢 ，OK 吗？我下手有点酸酸的，可以的吗？OK 喽，放下去喽。目前都是 C 啦，嗯嗯嗯，对，目前都是 C 卡，这三张目前都是 C 卡，嗯。然后再来这张也是 C 卡，但是也很漂亮，嗯。也很漂亮的 C 卡，嗯 ，OK， 好了，我们看到上面写 C， 有哈有哈，嗯 ，OK， 然后再来是噔噔，这个也是 C 卡熊熊，嗯，这张也是 C 卡。嘿嘿，对吧 ？C 卡吧，哦对 ，C 卡。嗯嗯 ，OK， 好。然后再来，哦哦 ，U 卡，这是 U 卡，有看到吗？嗯 ，U 卡一张，嗯。U 卡 U 卡 U 卡，嗯，对 ，U 卡一张，所以这边目前是 D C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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然后 U 卡一张，然后哦，再一张 U 卡，嗯，对，再一张 U 卡，嗯。再一张 U 卡。其实动画都很好看，说实话，就是那种动画风格的。嗯 ，OK， 然后最后一张是，哦，哎，好好看哦。最后一张是 SR 卡，SR， 嗯，你看到吗？有看到吗 ？SR， 有吗？有吗？有吗？你有看到吗 ？SR， 噔噔噔。所以呢，露恰的第一包是有一二三四五五张。我跟那佳云那天抽两包，一张一张都没抽到，真的假的 ？OK， 好，总之就是有五张，五张 C 卡。嗯，对，这边五张 C 卡。
然后两张 U 卡，嗯，两张 U 卡跟一张的 SR 卡的部分，嗯，这样总共是八张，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嗯，八张没问题。OK， 我们先交给我们的海兔进行计算一下下，嗯 ，OK 的话再跟陆菜说说，嗯。第一包就 SR， 所以阳寿应该会被平均分掉，没有吧？哇，干奶呀，这才第一包而已，你各位不用紧张，不用紧张，嗯哼哼哼哼哼哼，对，不用紧张。OK，SR 的部分 ，OK， 我们再举它高一点点。的部分长这样，就，当，看到吗？下面是写 SR 没错，然后熊熊旁边，熊熊旁边的是这个，这个吗？对，好吗？喂。熊旁边的 U 是这个，这个，欸、嗯，一只史莱姆，嗯，咚咚咚咚咚，咚咚咚咚 ，OK。那么，请问还有哪一张要特别看看的呢？有吗？有吗？还有十九包，对，你够要紧张十九次。开心。那我差就先把这边收起来。哼。首先是第一个 C 卡的部分，嗯，最后再次的确认一下 C 卡一张 ，D 卡两张。C 卡三张，再来是 C 卡四张，有四张，嗯，然后 C 卡五张，然后再来是 U 卡。又看一张，嗯，嗯，又看这一张，还说，然后最后是 SR 卡，嘿，嗯，打牌的级别吗？总共有 C， 然后 U、R、S、R、U、R 跟 C、S、R。对，就是 C、U、R、S、R、U、R 跟 C、S、R， 就是这样。哼哼哼，目前的乐趣好像不在抽卡，而是在陆军们忐忑的心。没错，就是这样。哼，好了，我们这一包抽完了。OK， 那我们就来第二包咯，嘿嘿，开心。第二包的揭晓时间来咯， Go Go Go！ 走，好，嗯，长得不一样，好看啊。要来喽！啊，我们的第一张，噔噔，这是 C 卡，可是它好好看哦。嗯 ，Sound of Forest， 它长得好好看哦。嗯，呀，它长得好好看哦。这是第一张，是 C 卡的部分。嗯，
压缩机们都在吃爆米花，有够开心。然后再来第二张，也是 C 卡，非常金光闪闪的一张，有没有？你看到吗？这样子好像点。嗯，然后，来，再来第三张，第三张是西卡，他好帅哦，他长得有点帅，但是他是西卡，为什么？长得这么华丽，不是应该要 C 卡？不是应该不止 C 卡了吗？嗯，嗯哼哼 ，OK， 这张也是 C 卡。嗯，然后再来第四张，第四张这个哦，是这是看起来有点像玳瑁哎，还是山猫？嗯。来了，也是 C 卡啊。嗯，看到吗？嗯 ，C 卡 ，OK。接下来是，嗯，接下来又是 C 卡，嘿，那就是一块毫无反应的漂漂亮亮的结晶体。嗯，西卡，嗨，对呀、啊，很漂亮，这种木材还蛮喜欢的，嗯，就是这种很有意境的那种感觉，木材其实蛮喜欢的，嗯，好，然后再来，哇，这张也好漂亮哦，哎呦，这张是噔噔噔噔噔，这张是优卡。这张是优卡，能看到吗？喂，优卡，哼，哎，它长得很漂亮，嗯，然后再，哦，这张好可爱哦，这张好可爱哦。可爱哦，的优卡，这张好可爱哦，这是泡在火里面泡澡的概念，嗯，它长得好可爱哦。对，这张是优卡，很可爱，嗯，很可爱，很可爱。然后是最后一张啦，最后一张。是我们的噔噔噔噔噔，哈，这是 R 卡，嗯，帅帅的 R， 嗯，帅帅的 R 卡，嘿，这是 R 卡的部分，嗯，先不管卡片的部分是我的错觉还是聊天室逐渐极端情化，什么东西啦？你各位重点的目标是在这个好吗？嗯，重点目标是在卡牌上好吗？嗯 ，OK， 所以这样子，好的，火焰系好像都特别装逼，因为看起来就很对啊，嗯，看起来就很嗯，你说，好，所以呢，一样，我们有一二三四五五张 C 卡。然后两张 U 卡跟一张的 R 卡，嗯，哼哼哼哼，哼哼哼哼哼哼，重点不是没有哦，没有在踏脚上，我们今天重点是这个好吗？对，好吗？今天重点是这个，哼哼哼哼，什么？真的假的？昆布刚刚提供了一个情报。他说这一盒就是这一包里面最贵的，你各位猜是哪一个？
对，你各位可以猜一下最贵的是哪一个。对，泡澡。最贵是这一家。他要他的价格是 0.47 美。贵贵。这一张要 0.47 美。嗯，就是一个意外。对，然后昆布跟海兔他们还以为他们是查错，结果很认真在帮忙查证金额。然后最贵的是这一张。打个 call。 嗯， OK， 好，那昆布跟那个海豚的部分应该也计算的差不多了，那我才就把它收起来咯。就来下一包啦，然后以防还是都给你各位看一下，都是未拆封的哦，哼，都是未拆封的，哼哼哼。好，那么就来咯。对，过程中绝无任何作假，对，绝无任何作假，我们是真心诚意的开箱台。好，啊，刚刚有人类那个会员留言，感谢 QE。Q Q E Q E Q E， 嗯，会员感谢，嗯，好，来哦，我这张，这张为什么可以做的这么华丽？这张做的也太漂亮了吧！等一下，这张好漂亮哦，开就是开盒的第一开包的开盒，嗯，开盒的第一个就好华丽，好漂亮，嗯，好期待跟陆俊一起穿裙子。来，对，噔噔，这张超漂亮的吧？嗯，打开包装的第一个，嗯，这边 C 卡，但是它超漂亮的，你说，嗯，那超漂亮的，对不对？它真的好好看哦，这张很好看，嗯，好，你看。然后再来，下次见面会你各位穿裙子真的要上新闻，弄下很期待，弄下超期待的。然后再来第二张，噔噔，这张也是 C 卡，嗯，它有点像弄下哎，现在才等一下。发型，等一下，你各位，你看，他的发型是露恰哎，你说跟露恰，等一下，嗯嗯嗯嗯，作为版露恰，好。好，刚刚昆布提供的小情报就是说，其实一般卡克你也会有闪卡，嗯嗯嗯嗯嗯，对，我们待会来期待看看会不会有闪卡出现，嗯，然后再来这个是哦，嘿，也是 C 卡，可是它长得很华丽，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它长得很华丽？为什么 C 卡都可以长得这么华丽？嗯，耶 ，C 卡的部分，哼，牛奶可是露恰，你拿的是木门，等一下木门也很厉害，好不好？木门也救了露恰很多次啊，嗯，不可以歧视木门，好吗？嗯，好，然后再来是第四张，有我们的 C 卡，没错，一只白狐。白
呼西卡，拜拜。这张没有闪，不用担心。很帅吧？嗯，白狐西卡 ，OK。然后再来，第四张拆完了，第五张是我们的西卡。目前好像都没看到重复的，对不对？嗯，目前都还没看到重复的，也是西卡的部分。嗯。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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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你看不烦，没有闪，不用担心。哼，好，接下来又是进展的比较紧张刺激的部分啊。对，这张就是我们的优卡，嘿。嗯，这是优卡的部分。嗯，这个是优卡的部分。嘿，手抖一下，不是那个美食节目都要抖一下。有美食节目不知道这样。有吧？日本美食节目不知道这样吗？拿起来，要这样。接下来是我们的，这个是安娜优卡，嗯，很好看，嗯，蛮好看的这张很华丽的优卡，嗯，安娜优卡的部分呢？啊 ，OK。那说明一点，让你会看多一点点。又看，然后最后一张是我们的 R 卡，这张应该可以抖了吧？有吗？对，这张是阿卡，哼，很好看，很好看，嗯 ，OK， 所以呢，这张的话呢，就是这包就是一样有五张的 C 卡，然后两张 U 卡，一张 R 卡，OK， 好，就先收起来，准备下一包喽。感觉他们应该计算到了，所以木菜就直接，好，目前看到就是第一包有 SR， 哼，第一包有 SR， 好，那么再来是第四包。嗯，第四包的部分，哎呦，OK， 啊，重复的出现了，但是新龙菜觉得还蛮好看的那一张，嗯，这张，哎呦，喵喵，嗯，喵喵 C。嗯，新娘娘，娘娘西，嗯，新娘娘，好，然后再来是哦，我们刚刚不是有看到一只火焰的吗？然后这张是水的，嗯，感觉像水的，嗯，水的部分，刚刚不是有很多火吗？现在就来水的部分了，嗯，水的 C， 嗯，
哎。再来，哦，重复的，重复的，重复的开始出现了，哦吼，这张也是 C 卡。这张也是重复的，猫猫，嗯，吉卡猫猫，吉卡猫猫，这个吗？准的吗？哎呦，这个，嘿 ，slash。Flash， 这边三张是重复的，嗯 ，OK， 重复的洛泰先摆上面，接下来这个是没重复的，嗯，然后啊，这个也是没有重复，这跟刚刚那个雪花结晶体有点像，但是不一样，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 C 卡，有没有？刚刚不是有一张类似的吗？这是另外一个，另外一个，这是 C 卡，这两张 C 卡是新的，这边三张是重复的。然后哦，我们见到了这个刚刚的，一样的 U 卡，U 卡一样的。一样的朋友，熟悉的朋友，我插放这边好了，然后再来哦，这张好帅哦，这边当当，这张也是优卡，优卡，棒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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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棒，嘿嘿嘿嘿嘿嘿嘿。OK， 然后再来最后一张是 R 卡，但是这张 R 卡，这张 R 卡感觉是露恰平常会画的东西，就是一个重复无，就是那种循环的那种图腾，有没有？露恰平常无聊的时候会在笔记本上画这种东西。曼陀罗的概念，对 ，OK， 这是阿卡，好 ，OK， 好 ，OK， 那么就是这样子，我们总共一样固定的是五张，五张 C 卡，两张 U 卡跟一张 R 卡，OK 吗？我们的计分小帮手，没问题的话，我们才要收起来准备下一个部分喽。好，我们才要收起来啦，嘿嘿。白虎跟猫猫怎么了？白虎跟猫猫。再一次吗？这个猫猫是这一张，有第二张了，猫猫是这一张，白虎是这张，哎呦，当然也是第二张了，有啊，我们家昆木跟海兔现在是计分小帮手啊，对，他们现在是计分小帮手，因为就是要好好的就去比拼一下下，金抹茶长官，今天是我生日多丹，祈求生日快乐。那你是不是要把你的阳寿贡献出来？你今天要让我恰抽到 CSR 哦。要贡献出 CSR 哦，哇！有一张吗？好，有一张没看到，没记到吗？没问题，没问题。来来来，
我们的先录下，先给你们看一下录下的 C 卡的部分。哎，这个是第一张 C 卡，第一张。好吗？然后 C 卡的第二张。然后再 C 卡的第三张，然后 C 卡的第四张。各位岁直接贡献，没错。然后 C 卡的第五张，有了吗？好哦，所以没有记到盾的这张。OK， 盾的再一次，好，没问题。来，来，目前啊，本来啊，今天的那个下面啊是要铺那个毛毛。就你哥有印象，就是老板不是买了露恰的旗袍毛毛吗？本来要铺那个在下面，就是感觉很像很开箱开的很华丽那种感觉，嗯，但是那个毛毛会反光，不是反光，是会直接那个聚焦，就是那个聚焦不到，会直接聚焦不到。对，本来米九元的皮毛要让露恰那个，哼哼哼。OK， 收到了，到了哈，没问题。那我们就来下一包喽。对，因为他那个可能米九元有保养过，那个毛皮是非常光滑、光泽亮丽的，所以他不是很能够，是下一包哈，它不是很能够对焦。所以整个来说就直接哇，没有办法。所以我们还是换回了原来的这个版本，不然露恰本来想说开箱要稍微的仪式感一点。OK， 好，那么来喽。第一张是第二位，重复的第二位，当当。就是水的那一位，嗯 ，C 卡，通常前面都会是 C 卡啦，通常前面都是 C 卡，来喽，棒 ，C 卡，Daniel 的可以留言感谢哦 ，OK， 你卡第一张，哦，是新的卡片了。再来是 C 卡第二张，感觉就是与我签订契约，贡献你哥的阳寿吧。OK， C 卡第二张，好，再来是啊新的卡面了，之前没看过的 C 卡第三张，哒哒哒，没错，加入陆军成就非凡。但到底是什么样的成就呢？可能就是上新闻吧，你各位，对。哎，这是 C 卡的第三张新的版本，新的卡面，好。晚上安哦，都安。然后再哦，这张也没看过。C 卡的第四张，新的。那是叫什么真理之眼吗？好像有一种说法，对不对？就是那种古埃及的那个把揪，那个把揪，C 卡第四张。
第五章啊、哦，这章是熟悉的第一，我们开第一个卡包的时候遇到的老朋友。嗯，你看第五章，后司之眼。好的。OK， 你看第五章，来了。真理之眼是光明会放在金字塔上那个。OK， 好，然后我们接下来就要进展到开心的时间啦。这个是第一张，这是优卡。这张卡片的名称超级长，希望海豚跟昆布有来得及看完它。我们把它听久一点，它是优卡。它是 U 卡，然后它的因为它的名字有够长，所以先稍微的看一下，让他们记录一下下。Hello， 安安哦，啪啪啪啦啪啪，啪啦啪啪啪啪啦啦 ，OK 吗？这张是 U 卡的部分。原来是也是新你没看过的。这是优卡第二张，非常华丽。优卡第二张，OK， 海兔跟昆布他们正在努力的，就是取一个好，就是怎么讲，简单好记的名字。OK。没有，他们就记了一些什么海星啦、凤凰啦、黑猫啊、水南啦、白虎啦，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刚刚那个史莱姆那一只，那个在泡在岩浆里的史莱姆，就是还有什么史莱姆那你各位知道那张名字他们取什么昵称吗？叫做史莱姆好贵，好好笑。他们直接把那一张的昵称取名叫做史莱姆好贵，好好笑。到底，OK， 好，那这张不就是要闪光情侣档吗？这张不就是闪瞎你各位的情侣档之类的吗？OK， 好，亲爱的会员的感谢，好，然后最后一张，哈哈，这张看起来有点像魔戒。为什么东西会这么说呢？你各位看，它是 SR 卡，我们又抽到 SR 卡啦，耶！我们要抽到 SR 卡啦，它长得像魔戒那个吧？对吧？对吧？魔戒那个环，中间那个环，好了，耶！我们又有 SR 卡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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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嘿！噔噔噔噔，嘿！噔噔噔噔，嘿 ！OK， 棒棒！好，感谢刚刚新抹茶，是新抹茶对不对？新抹茶的那个生日的阳寿，你成功了，你成功了，这张，这张是你的阳寿来的，对，好吧，新抹茶，这张的阳寿算你的，哼，这张阳寿算你的，生日加成，生日加成，可以吧 ？OK， 没问题，耶、yeah， 对，祝你生日快乐，希望你现在还活着，我们现在仿佛在聊天室还看得到他的讯息呢，好，那么，这一包想问问看，寄存员寄好了吗？那我先来把家里包先打开，来包，我先把它拆开，这包都 OK 了吗？好，没问题，那我先把它收起来。这种祝福法也只有录下才有呢，怎么
怎么了？很想要被陆差这样祝福吗？可以啊，下一个如果有抽到的话，就算悠闲的，然后记得要那个还愿哦。记得要还愿一下。什么东西？OK， 好，那么我们再开下一包。OK， 那么来开咯。噔噔，哦，新的卡面，看起来很好看，这都是那种怎么说，其实陆差还蛮喜欢的风格的。这张是火焰的 C 卡，我们一日都会从 C 卡开始开。火焰 C， 听起来好像很厉害的感觉。火焰 C， OK。陆差很喜欢红烧，其实这样说的话，陆差比较喜欢清炖。这样说的话，陆差比较喜欢清炖。然后再来第二张啊，第二张是我们刚刚见过一面的。第二张是我们的浣熊 C。浣熊 C。应该会比较清楚一点。浣熊 C， 好，再来，这是我们第三张哦，新的卡面喽。噔噔，美美的 C， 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都是美美 C。打碎花瓶的。女仆 C， 不小心打碎花瓶的女仆 C， 对，OK， 好，编号吗？这个是 EN073，EN073，好看，看起来是想把碎花瓶恢复的女巫，但是她还是碎掉了。好，然后再来是，哦，这是我们的，但是祭司吧，祭司 C， 好看哦，其实它蛮细致的，看一下，我们对焦，有的。它其实蛮细致的，它画的真的很精致，它真的是画的很精致很精美。对，是 C， 这个是032，这是032 C， 032 C， 然后啊，我们的盾出现了，我们的盾朋友，我们的盾再一次出现了，盾盾朋友，盾盾朋友 C， 然后接下来到了让你各位开心期待的时刻啦，来了，首先是我们的优卡，但这张很好看耶，这张很好看，等一下要等它对焦，它画得很好看。这张的话是057，这张是057，那个腿腿，那个腿腿好看，这张是057，好看，
看的腿腿。然后接下来啊，刚刚有一个就是跟冰雪有关的女王之类的，有没有？然后接下来这个也是 U 卡，然后是062，长得有点像初音。这只长得有点像初音，狗妹，但是露莎觉得有点像。有一点像。这是062。露莎第二张，第二张吗？对，第二张 U。U 是跟冰雪有关的第二张。OK， 呵 ，OK。然后最后一张，哎，真的是跟露菜跟水比较有关系耶，有没有？这张是阿卡，然后它是水属性的。这张是零一多少？018。018。018。跟水啊、冰啊这种还蛮有关系的。018。这样是阿卡 ，OK。OK， 那目前有哪一张特别要，就是让那个再重新给你积分小帮手看看的吗？目前念编号会不会比较方便你们计算呢？然后在等待的过程中，我们先来开下一包。OK 了，好的，没问题，那我们就开来收集包啦，耶！这种抽奖真的会让人又怕又期待，多喽！好，来喽！嘿咻！来喽 ！OK， 什么来了？这个是我们的。Monster Card。我今天获得了一件新裙，就等你们。好，第一张是我们之前你前面出现过的，这是我们的0048，048，048的部分。然后再来啊，这个刚刚也出现过了，有我们的。这个是070，070，070的部分，然后再来这一张新的卡卡，之前没看过的新卡卡是036，036的 C 卡，036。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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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似曾相识啊，他这个风格有没有感觉很像是某一个漫画人物，某一部漫画那个头发飘扬的感觉。OK，
OK， 好，这是053的部分。053。啊？然后再来是熊熊040，熊熊，熊熊又见面啦！熊熊又见面啦！嘿，熊熊，嘿，很熟悉，但是想不起来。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OK， 然后接下来又准备进展到哒哒哒，我们的开心环节了。首先，这是优卡，这是0080，080的优卡，也很好看哦。一首，080的优卡，好，然后再来是051的优卡，051的优卡，051的优卡，哦，接下来这张这套衣服也好看，皮康你要穿的吗？皮康穿，皮康穿。皮康要穿的，对不对？好期待哟，木强。好，最后一张，这张是 R 卡，但是这张 R 卡的那个卡面有点好笑。来，这是0074，这张 U 卡有点好笑。对 ，R 卡讲错了，这张 R 卡的卡面有点可爱。有点滑稽，OK， 好，总共是这个样子。然后在计分的同时，我先来拆下一包。小助手看起来都顺利的记完了，那我下就来收收啦。可是按照他的那个怎么讲，就是你各位想哦，你各位想哦，就是按照他的那个计算的话，就是说每一盒至少会有三张闪卡。然后一张 UR， 然后4到7张的 SR， 然后 CSR 是不一定会有。那么差现在你看到两张 SR 了耶，对吧？我们已经有两张 SR 了，所以其实那个频率还算 OK 啦，那么就来了。下一个包，下一包，新的包，没错，这是我们第八包，第八包，我们来喽。那个，当，这是刚刚金闪闪 C， 金闪闪 C， 这是049，049金闪闪 C， 刚刚看过的啊。然后这个是色尾水獭 C， 色尾水獭 C 047，色尾水獭 C， 好，然后再来啊，这张是我们要怎么形容它呢？就是它明明卡片看起来很华丽，但是它确实是 C， 就是明明卡面看起来很华丽，但是它只是 C 的那张 C。明明卡面看起来很华丽，但是它只是 C 的 C。对，这张是050。050的部分。
再来是哦，看起来也是名很怀，但是它也只是 C 的 C， 29，嗯，对，29，029，嗯，哎，再来，我们的把九又出现了，把九 C， 嗯，那是033，嗯，033，把九 C。嘿嘿嘿，把酒 C， 然后接下来，这个是我们的哦，酒 C 的朋友出现了，我们的 U 卡莱姆，嗯，是莱姆 U 是75，嗯，75075，嗯，莱姆 U。075，好，然后再来是058的 U， 058的 U， 058的 U， 嘿 ，OK， 然后接下来这张是。悠闲，感谢你的阳寿。嗯，这张是019的 SR， 感谢你的阳寿。嗯。019的 SR， 等一下，嗯，有啊，这个是 SR 哦，嗯，弄菜没有，不要再糊弄哦，它这个是 SR 哦，有啊，它这个是 SR 哦，嗯，对，悠闲，感谢你的 SR， 嗯，感谢你各位的阳寿，嗯，好，耶、yeah, ！我们感谢悠闲，因为他让我们有了 SR， 耶、yeah! ！下面一位，接下来是要那个，你要找谁呢？但那张纸只有50块，没关系啦，50块可以换悠闲的一件旗袍，露茶觉得很划算了。嗯，不管怎么样，露茶看中的是那个本质，就是 SR， 没错。哼，好，那我们先下一包打开。哼，第九包先拆开。哼，然后来。哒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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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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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棒棒棒棒棒棒，棒棒棒棒棒，第九包啦！好耶！车车开箱，哦，这是我们的老朋友070的 C， 嗯，070的 C， 然后再来是048的 C， 嗯，哎，048的 C， 070跟048，嗯，070跟048的 C， 然后再来是白虎071的 C， 嗯，071。再来是028猫猫 C， 嗯，028的猫猫 C， 再来是盾067，哎，它是67耶，盾是67耶，嗯，盾 C， 嗯，盾 C，
后再来是哦，这张优卡是我们之前刚刚看过的080，080的优卡，080的优卡，然后哦，这张优卡是新的，这张是新的，好啦，这是005。这个就是什么？我手中的宝石，蕴含着能量，它蕴含着强大的能量啊！有没有？这样讲出来就会觉得哦，好哦，对，有没有？哦，好哦，这样是005的 U 卡。然后最后就是那。柴药版本的 R 卡，这是060，060，非常有禅意的 R 卡，王の力。好 ，OK， 这边比较没有悬念啦，就新的一张 U 是这一张，新的 U 是这一张。好，跟木灿一样，先拍第十包，我们就来连败。感觉像是宝石 ，Hoseki 也是可以啊。准备再进行第十包。第一张的女生干嘛？这是070，070，还是你说的是这个048？070还是048？OK 哈，欢迎好。当下那个时候，其实刚开到目前为止，觉得还蛮喜欢那一张 Song of Forest 的。目前为止觉得还蛮喜欢那一张的。然后有机会再看看有没有其他好看的卡卡。好，我们要来进行第十包啦，到底会有什么样的惊喜等着我们呢？不对，等着陆灿呢？反正这个东西你各位就是这样子的嘛。反正这个你各位就是，对，你各位就是尽量贡献阳寿出来嘛，没错吧金兄。048那张是闪的，有100有闪吗？没有闪吧，没有，我现在还没遇到闪的吧，应该吧，目前还没有遇到闪卡，Don't worry， 反正遇到闪卡基本上也就是你给我的阳寿啊，没错，没问题的，好，那我们就来咯，第一张我们的朋友078的，你看，海特他们刚刚说什么凤凰，绿绿的凤凰，绿光凤凰，绿光凤凰078，然后再来是是契约 C， 这个是009，009，009，然后接下来这张，不是啊，这张真的是 C 卡吗？你可以看它的卡面，它是 C 卡耶，这是新卡0410411041的，让海豚他们记一下041，编号041，它看起来一点都不 C 啊，它看起来超华丽的，它为什么是 C？ 感觉没有很 C 啊，应该至少要 R 吧，对吧？对啊，这张的卡面的丰富度应该至少要 R 才对，
这张是041041号041的 C 卡。对啊，委托费要省一次。好，然后再来是附魔 C。附魔 C 这个是053。编号053的附魔 C。怎么没有对焦？哦，有了。附魔 C 053。053。好。再来是这个是哦，我们的祭司 C。我们的祭司 C， 嘿。哦，我们就要开始进展到，真的好可爱哦！等一下，这张 U 卡好可爱哦！这张是066，变大了，海龟，海龟它变大了，而且看它的表情，整个就是那种。什么？我怎么变大了？的那种表情，一点哈的那一种，一点哈的那一种感觉。这张 U 卡是066，066。好，然后。然后接下来就是那张好贵的，对，很贵的 U 卡，好贵的泡澡，泡澡史莱姆，卡西巴，行，欢迎加入他的义工星辰陆军，对，贵贵的泡澡，贵贵的岩浆浴，U 卡。然后这张是哦新的。然后是 R 卡，086。086 R 卡，就当当，我们要稍微的让积分小帮手好好的多看一下。就是这边这一个部分 ，Hello， 好，然后在基本小帮手处理当中，我们的时报已经开完一半了。哦，收到086就断，来没问题，来，再给你看一下 ，Little King， 好了吗？太好，我开始来准备。拿起另一边的时报，目前我们开了三张吗？三张 SR 卡，目前我们开到三张 SR 卡。咻，对，接下来在这边，来都在这边 ，OK。一样，目下就先剪好，然后等一下，等基本小帮手处理一下。好，应该是可以了。那么我们就来慢慢收了哦。最后一张吗？最后一张吗？086吗？086这边。
什么东西进客厅了？什么意思？好，我们来喽，臭臭第十一包，第十一包要准备来喽。OK， 好，首先是我们的浣熊 C 零四五，最后三包要不要试试看，全部一起摆出来，牌面向下，然后一张一张开，这是什么那个紧那个让你各位心跳那个心跳那个直接飙到最高点的那种方式吗？血压吗？好像可以哦。好像是可以的哦，也不是说不行啦。然后再来是那张超贵的 C， 就是很华丽的，对，很华丽的 C。对，华丽 C。不好啦，对心脏不好。华丽 C， 就是零四一。然后再来是。我们的零这个是 OK 零五三，附魔 C， 委托费乘以四的 C， 对，那就是零五三附魔 C， 附魔 C， OK， 然后再来是零三二的祭司 C， 祭司 C。再下一张哦，啊啊哦哦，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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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开下一张卡之前，海兔刚刚跟陆灿说了，你哥知道这张很便宜吗？它只有0.07美。只有0.07美，他说华丽 C 超便宜，只有0.07美而已。哦、oh, ，OK， 好，好，你各位笑完了对不对？笑完了对不对？那我们要来开最后一张 C 卡了，对。这张 C 卡是046，它是闪卡，有没有看到？它是 Stella， Stella C， 我们直接取了一个奇怪的名字 ，Stella C 啊，起来安安，起来安安，Stella C， 零四六的 Stella C 是闪卡，落下的肉闪卡，耶嘿，闪卡比较贵哦，安安，起来欢迎降落，起来欢迎降落，喂，没错，闪卡 C。Stella C 是闪卡版，开心，嘿嘿嘿，闪啊，闪一下你各位，会，好，他真的超闪的，超 bling 的，好，然后再来，这是我们的 U 卡老朋友，嘿，这是051，051。木菜比较好奇，海兔，你等下可以跟木菜讲 Stella C 闪卡多少钱吗？差点好奇，闪卡多少，然后一般普卡多少？有点好奇。然后再来是我们的那个史莱姆 U 075，史莱姆 U 075，耶耶。
刚刚这张叫什么名字吗？这张叫皮康要穿的 U， 就是051，对，这张是皮康说喜欢，所以他想要穿的那个 U， 对。对，051，051，然后最后一张是新卡，是021，是021的 R 卡，让你看看我的新鞋子，让你看看我的新鞋子，新鞋要踩三下，新鞋要踩三下 R， 对，新鞋踩三下 R， 没错，就这样。就是021，021，嘿，OK，好，OK， 一样，我们先让一分小帮手记个分，然后抢一样来先来开下一包。感觉就很会跑，那你是不是很需要？那你是不是很需要呢？好，感觉我们的记分员应该已经完成了，我们就要收起来咯。啊，你弄错了魔什么魔爪？哈，这样吗？水獭啦，谁跟你小爪？你才小爪，你全家都小爪。好 ，OK， 哦，我们又有老朋友出现了，我们的森林之歌 C， 通常目前还是最喜欢这张，森林之歌 C。是我们的瑟维 C 047的瑟维 C， 然后再来是这个要怎么说，黑崎一护 C， 对，黑崎一护 C， 对，黑崎一护 C， 好，然后再来是这张，是感觉就是澳洲千金大小姐那种，那要怎么说她呢？好吧，澳洲千金大小姐 C， 对，就是那种那个叫什么队伍里面加进来说，哼，我就勉为其难帮你吧，那种感觉的那一种，哼，你们没有我果然是不行的呢，就那一种那种感觉，那个脸，你有没有那个一脸，就是就让你瞧瞧本小姐的厉害吧，那一种，OK， 这个是 077C， 077C， 好，再来这个是对，这个是 036C， 嘿， 036C 也是老朋友，丢出去的魔法失效，那就没办法了，然后再来的 U 卡是闪光情侣档，闪光情侣档064，零六四的闪光情侣档，有没有？
两个一起就可以直接闪爆你各位的那种，嗯。OK， 闪光情侣档零到四，嗯。再来是很帅气的零四三，嗯，零四三 U， 嗯，一张很帅气的零四三 U， 嗯嗯嗯嗯嗯，很帅气的零四三 U， 耶！接下来要抽谁的杨秀？对，如果贴面我可以更闪。接下来谁的杨秀贡献出来呢？哇，刚奶，嗯，刚其他项目对不对？嗯，我们可以谢谢其他的杨秀吗？嗯，我们是可以谢谢其他的杨秀的吗？那个084 SR 卡，感谢其他的杨秀。嗯，感谢其他的杨秀，耶，084，有啦有啦，感谢084是084，嗯。SR 卡，耶！感谢其他的杨秀。啊，耶！我只是降落一下就变透明了，它只是回墨镜了。OK， 可以，可以，可以。然后我们先拆，嗯。我们收起来咯。其实我才刚刚啊，其实有在想说，因为一开始还没先拆到闪卡嘛，然后想说闪卡是怎么闪。嗯，本来想说你各位有看过那种雷射吗？雷射的那种闪闪的感觉，哦，就是它可能就只是卡面上一点点一点点的闪，然后路上想说，哦，是不是那种闪感觉，所以可能会有时候会落掉或什么的。结果刚开到那个 Stella， 我，哦，没有，它超闪，它闪到我完全无法忽视它是闪卡这件事情，嗯，真的是没有办法忽视它是闪卡这件事情。OK， 好，那我们来开下一包啦。我喜欢雷射不是因为它很漂亮，是因为打牌的时候可以拿来闪对手脸。妹子之，你就是这样子欺负你的对手的吗？哼，是这样欺负你对家的吗？这样这是可以的吗？安妮刚也在，嗯哼，安妮刚第二，好，那我们来开咯。嗯，好，这张是我们的火焰结晶体054，嗯，火焰结晶体 C， 哎，哦，看到了闪卡 C， 哦，闪卡刚刚那一张 Stella， 嗯，闪卡是 0.51 枚，难道我不是闪卡的话是 0.07， 跟那个委托费乘以4一样便宜。等一下 ，Stella 居然跟委托费乘以四一样便宜哦。好好好哦。OK， 好哦。嗯。这份文比赛的切菜，我就开始摇桌子。所以，梅芝芝，诺差跟你玩马里奥赛车的时候，使用一点场外战术也是没问题的，对吧？得修。嗯。啊。然后再来是048的这张，嗯，熟悉的老朋友048 C。嗯。这个叫什么？
这叫做你居然拿我的魔法对付我，效果卓越。嗯，报应，没错，就是报应啦。好，然后再来是050，很帅气的，但是只有 C 的 C。050的明明就很帅，但是他只有 C 的 C。嗯，你跟波塔，哈利波塔。对啊，如果配点英那个英国口音的话，人家那个 Harry Potter 不是他们会念波塔。对，所以露夏真的就是哈利波塔，没错，波塔。对，没有资格说露夏成为战术了，没错，露夏就是专门拿来克制你们这种玩家的，哼，专门克你各位的，嗯。然后再来是038C。刺客 C， 038刺客 C。嗨，可是露夏没有很喜欢格莱芬多，露夏好像跟你各位讲过这件事情吧？露夏其实我跟你各位说过，对不对？就是学院的话，露夏最想去的是雷文克劳，但是之前那种测学院，就是测你是什么学院啊，什么什么那种，不知道为什么露夏会被分到史莱哲。露夏最想去雷文克劳的，露夏就是真的就是想要去雷文克劳，但是永远都会被分到史莱哲里。到底是为什么呢 ？Why？ 露夏很想去雷文克劳啊。嗯啊，哪里合理？没有，像露夏这样高贵优雅的水獭，对吧？水獭是蓝色的，对吧？水獭代表着水是蓝色的，雷文克劳也是蓝色的。我们沉着冷静、高贵优雅、聪明沉稳，怎么可能不会去雷文克劳呢？对，对吧？对吧？OK， 好，然后再来是那个结晶体059C， 059C， 059C， 史莱哲林的胶原听在水，可是他很潮湿，他们没有用除湿机，这样会长蘑菇，不要，不要，极度嫌弃自己的学院，有没有？嫌弃自己的学院。然后再来啊，这张是新的 U 卡，U 卡082，新的，之前没有看过的绿绿 U， 要休息的晚安哦。赫夫帕夫感觉是一群非常快乐的孩子们，感觉真的是一群很快乐的孩子们。这是082的 U 卡，他们有魔法你还怕潮湿吗？我们还是要讲求务实一下嘛，对不对？有的时候会遇到没有办法使用魔法的情况，不是吗？所以露夏觉得我们还是要务实一下，好歹摆个厨师机吧。然后这个是刚刚的腿腿 U 057，腿腿 U， 好。然后再来是021，这个是 R 卡，这个是对新鞋子，新鞋子 R， 我有一双新鞋 R 卡，耶，好。我们要先拆下一包咯。
那我想要来休息了。阿夫帕夫语也有说法是避战避险，感觉有点像啦，但就是看见仁见智吧。哎呀，南木菜就还蛮想要去的文克劳的，不知道为什么。但是不得不说，认真讲，如果你跟我有去过环球啊，不是有那种哈利波特村吗？其实他不是可以买法袍啊、法杖啊，有没有？木菜认真跟你各位讲，认真一件事情，真的是不知道为什么，木菜那时候有去过，然后呢，把所有的法袍都试穿过一次了。认真说，法袍真的要史莱哲林的最好看，然后那个围巾真的要格莱芬多的最好看。真的是我哥的，但是真的是法袍真的是要买史莱哲林，法袍史莱哲林真的很好看，然后围巾真的是要买格莱芬多的最好看。所以整个就很不伦不类。对，就是你会那时候露莎就是呈现一种法袍穿着史莱哲林，但是围巾围着格莱芬多。超好看，超爱，对，就是颜色，对，对，围巾真的是格莱芬多，真的很好看，格莱芬多那样配真的很好看，就喜欢当时来着林学生鄙视马褂，所以海兔是史莱哲林吗？露恰有买吗？露恰没有买，因为那个好贵哦。那个好贵哦，露恰没有买。但是那个露恰的那个水獭哥，就是水獭堂哥，他那时候超可爱。等一下，露恰要讲一下这个故事，虽然这个有点偏离主题，对，这有点偏离主题，但我们一边开一边讲好了。就是露恰的水獭哥啊，他有去，那时候去了那个环球，他也是去环球。然后就跑去就来，就是他去之前就有来问说，你有没有想要买什么东西啊？然后他不是这样问，他不是这样问，他是问露恰说，大阪环球影城有什么东西值得买，推荐买的？他是这样问露恰的，对，他是这样问露恰的，他是问说，请问大阪环球影城有什么东西是推荐买的？然后他就说，既然这样子的话，你应该可以去一下哈利波特那边，那边就是毕竟那边才有嘛，而且很特别。然后他就说，你可以去看法袍啊、法杖啊、然后围巾啊什么的啊，可以去看看啊，就是还蛮有趣的，可以去穿一下，就是体验一下当一个就是魔法学院的新生的感觉啊。然后露恰就说，可是，对，露恰刚刚把所有刚刚的东西再讲了一次，露恰就说，但是露恰会跟你说，你露恰可以推荐你买，如果你真的要买，你露恰就推荐你买史莱哲林的法杖，买个法袍，然后你围巾就要买格莱芬多，因为这两个最好看。对，露恰就是这样跟他说，对，露恰跟他说，你就买这两个，这两个最好看，真的，你应该买这两个，就是 OK 的这样子。对，然后可是露恰有讲，可是那个很贵，对，那个很贵，你自己斟酌一下，就是如果你想要买当纪念的话，你要想那个实不实用，对，你要想那个实不实用这样子，对，然后。露恰本来以为他是自己想买，对，露恰本来以为他是自己想买，所以露恰就跟他讲了，对。然后等到他回来的时候，就拿了一包东西给露恰，所以露恰有一条格莱芬多的围巾。露恰就啊，好啊。好啦，至少围巾很实用啦。对，至少围巾很实用。对，至少围巾很实用，没错。那边什么都好，就是巫师袍跟法杖龟真的很贵。奶油啤酒要自己弄。海特龙才跟你说，奶油啤酒要自己做，弄下之后弄给你。对，那个之后弄给你，那个奶油啤酒弄下，对。奶油啤酒其实在那边的不太好喝，那边其实没有很好喝，好 ，OK， 那我们下一波来开开喽。这个是没有，露恰没有很想要，对，露恰没有到很想要，露恰只是想说，既然水獭哥那么的，就是想要问露恰推荐什么，露恰那时候跟他讲其他东西啊。比如说什么哈利好什么蜘蛛人嘛，什么什么巴拉巴拉很多啊，就说你可以去那边看看有些什么啊。
那当然就是哈利波特的那个区一定要去看一下，因为毕竟那是一个环球那边才有的那个地区嘛，而且就是大家都喜欢哈利波特嘛，哈利波特毕竟那么风靡全球，所以你可以去看看，而且就是很特别，而且你可以穿着你的那个穿着造型，然后在里面拍照，其实店员不会阻止你，所以就是很难得的一个，就是很难得的一个，就是你可以去那边拍自己开心啊，然后当然真的很想买就可以买这样子，那下次木菜再帮你弄。就在这一瞬间，海兔在陆军们的眼中似乎燃烧起来了，要熟了，恭喜海兔兔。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先开这个，我们陆夏已经拿着这一碟在这边讲很久了。那个049C， 听闪闪 C， 没有，应该说因为木菜之前自己有。就是跟其他就是跟朋友去过，所以那时候就是有稍微的去逛过几个，对啊，然后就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太就是怎么说，觉得还蛮适合蛮值得去一次的啦，对，就是觉得还蛮值得去一次的，所以那时候水他哥在问的时候陆差才这样说，而且陆差那时候也没有买太多自己的东西，就是基本上是买给家人的，毕竟对没有那么多钱钱。而且买法袍真的就是一个消费开心，对，花钱买快乐的那一种。然后再来是 069C， 这张水哥刚好像海兔，对，好，海兔好像把昵称叫水哥，069C， 我们拿到 Stella 的普卡了， Stella 的普卡拿到了，真的超级不闪的。见识到那一张闪爆了，闪爆了的 Stella 之后，看到这一张就觉得，它真的没有很闪，超级明显，对 ，Stella C 拿到普卡了，很便宜，对。然后再来啊，打破花瓶的女仆 C， 打破花瓶的女仆 C， OK， 好，然后再来是黑旗医护 C， 耶，黑旗医护 C。然后再来 ，OK， 再来是 U 卡，U 卡，这个是刚刚皮康也说觉得很好看的那一套，对，很好看的另外一套，那皮康要穿了吗？要穿了吗？皮康，这个是刚刚皮康觉得很好看的另外一套 U， 然后再来是雪初音哟，完蛋，我们真的是取了一堆别名。雪初音哟，然后再来，这是新的耶，087的 R 卡，这个叫什么？这有什么东西可以说？螺旋丸吗？还是龟派气功？你各位觉得比较像哪一个？087的 UAR 讲错了，087的 R 卡，R 卡，嘿 ，OK， 好的，我们要来拆下一包，下一包。天马流星拳，天马流星拳是不是那个小宇宙的那个？是吗？天马流星拳是小宇宙的那个吗？那个叫什么圣斗士？女仆旁边两张，再一次这个吗？女仆旁边的两张，一张是
刚刚新开到的啊，天马流星拳，嗯，好，087的天马流星拳。啊，等一下，海兔说，就是刚刚两张女仆那边两张再一次，然后他说一张是男剑拿剑的男人跟皮康喜欢的，完蛋了，完蛋了，对，这张是皮康喜欢的，嗯。072 嗯072嗯072皮康喜欢的嗯皮康喜欢的 U 哼哼哼，跟这张拿剑的男人，我们昵称他叫黑崎一护031C 哼031C 哼慢慢的把它收起来喽。海豚，你不能因为我没有跟你用折凳砸就这样。没错，怎么可以这么开心呢？哇干奶，哇干奶啊，怎么这么开心呢？好，我们接下来下一包，下一包，没事，皮克会帮你整。太棒了，龙虾好期待哦，龙虾好期待哦，还是皮克，你要不要用这包躲龙虾，跟龙虾躲阳寿？嗯，你要不要用这包跟龙虾赌阳寿，看能不能逃过一劫？哼，嗯，要不要跟龙虾赌？快点，快点，这包龙虾还没有拆，快点，嗯，还没有拿起来，你要不要跟龙虾赌？快点，我们就剩几包了，对吧？嗯，剩下五包，这倒数第六包，嗯，倒数第六包应该要开始来点什么刺激精彩的，对吧？弟兄。要不要？要不要？要不要？有用啊！再来 SR， 为什么不是应该是 SR 吗？嗯，不管，你应该用 SR， 你先循序渐进。哼，你先要先循序渐进，你应该要先从 SR 开始。LSR 我们就循序渐进 UR， 不管 SR， 哼，有 SR 的时候你再有上述机会，这样子。哼，要不要？要不要？嗯。来啊 ，SR， 你还可以有翻盘机会。嗯，快点，快点，来，快点啦！好 ，OK， 好，那我们要看，我刚刚真的还没有打开它，哈。也是第14包了。对，他答应了，那我们就来看看哦。哼 ，OK， 好，我们第一张是我们的晚熊星，嗯，晚熊星，感觉开超级久。对不起，我们一边回复说为什么觉得好像开很久，我们对，我们一边在聊天，开得非常的。悠闲自在惬意的，嗯嗯嗯，对，悠闲惬意自在的开箱。OK， 这是晚熊 C， 嗯，然后再来是、绿光凤凰星，嗯，哎，绿光凤凰星，嘿，绿光凤凰星，然后再来是啊，长得很帅的，但是只有 C 的 C。
长得很帅，但是只有 C 的 C。OK， 嗯，啊，然后这张是这个 A 片，赶紧拧在一起。好，这张是穿得很华丽，但是只有 C 的 C。真的很华丽，但是只有 C 的 C。嗯，这两张好像有点绑定的感觉，几乎只要看到这一张就会看到这张的概念。嗯，然后再来是 But You See。 嗯， But You See。 然后你们来了啊，这张刚有出现过的是那个 Yuka。 嗯，这是刚刚有出现过，其实还蛮好看的 Yuka。 嗯， Yuka。 嗯，好，然后哦，这是新的 Yuka。 嗯，这张卡是新的，反射你的反射 U， 这就是068。 嗯，我反射你的反射。嗯，对，我反射你的反射，反弹你的反弹。嗯，那是068。嗯，068编号是068的 Yuka。 嗯，OK， 好，然后这这张叫027。嗯，还是屁刚你要穿成这样，他是 SR 卡。还是你要改穿这件。027的 SR 啊，让我们再一次的恭喜皮卡耶！耶！加盐多一点。CSR 版的吗？好，那我们没关系，我们可以期待一下。但是露夏很开心，我们看到 SR 了。嗯，你看啊，这就是命啊！老天为什么这样对我？这就是命啊！你不会的 SC 感谢。嗯，好嘞。在日本小帮手在处理的时候，我们先来看下一把。一切都是命呀，笑死，到底哦。啊啊，你看这张，哼，对，好，这张，哦，你就穿这样子，哼。嗯 ，OK 哈，嗯嗯，真的是有够好笑的，超级可怕，说有就有，对吧？嗯，问就是有，嗯，190。哦，你好贵哦，皮卡。好，
还是你要再赌这一包？哼，还是你要赌这一包？立康，你要再赌吗？要不要试试看？哼，你要试吗？你这在这一包要不要赌看看？哼，要吗？快点，要不要试试看？你要再赌吗？我们现在真的是没有在开，对，赌赢都可以不穿吗？可以。好，没问题，我们就是要让平康有一点点那个，如果赌赢了的话你可以不穿，但是如果你赌输了的话，就刚刚那个修女服跟精灵好不好，刚刚那张绿色精灵那张你要穿可以吗？赌性坚强的水塔出现了。OK 吗？要吗？要不要赌？赌不赌？赌哦赌哦，嗯，快点，嗯，要不要赌？赌不赌？来哈，好啊，赌哈。这张这个的话 ，SR 吗？还是什么 UR 吗？应该不会有 UR 啦。好了，我们给皮康一点那个，好不好？哼，我们给皮康一点点那个。好啦，你说 UR 好，没关系。因为他觉得皮康很辛苦，他真的很努力，也很认真负责了，所以对，所以好啦，我们给他一点多一点的那个翻盘机会，好不好 ？UR 卡，好好好 ，UR。我们先讲好规则哦，如果等一下路上有看到 UR 的话，你就是除了刚刚那一张修女服，那套修女服之外，你再要另外套那个精灵那一套，嗯，好吗？精灵那套绿色的 ，OK 吗？哈，两套哦，哈。那如果没有开到 UR 的话，我们就这个赌约就没了，好吗 ？OK， 嗯。太赞了吧，嗯 ，OK， 我们来赌赌看哦 ，OK， 木叉，嗯，当然他过，好，赌喽，对，木叉还是会就是还是会很那个就是怎么说，还是很体恤你各位的好吗？嗯，哎，等一下先讲这个，等一下这个应该是还蛮体贴你各位了吧，很仁慈了吧，这是水塔最后的仁慈了吧。感谢瑞送出五封入通知书，嗯，这是陆家最后的仁慈了，仁至义尽了，哼 ，OK。如果真的出 UR 陆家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了，好吗？OK， 好，那我们就开咯，速速开吗？没有，我们慢慢开好了，增加一点皮康的折磨感。OK， 好，那我们就来咯，第一张048的 C， 哼，刚刚白色应该是狐狸，嗯，白狐狸 C， 哼，刚刚那一段一整个很史莱哲林啊，才没有呢。哦，海兔协助那个，他说刚刚的 SR 皮康新衣装 3.99 美。对，刚刚海兔直接说那张 SR 是皮康的新衣装，是 3.99 美，然后他说拜托那一套那张卡真的很好看。结果真的几乎啊，我明天就来去买那套好哦。 OK， 我们期待一下皮康新衣装哈。嗯，你经过哪个格莱芬多会这样子？木叉不是格莱芬多啊，木叉有说过木叉没有想要去格莱芬多的意思哦。嗯，好，然后第二张是火焰结晶054，嗯，054 C， 嗯，火焰结晶的部分054 C， 嗯，我们尽量速度快一点点，对，然后再来，这是那个女仆 C， 嗯，073，嗯，女仆 C 073，陆夏一直想去雷文克劳啊，嗯，陆夏一直都是想去雷文克劳的啊，只是分内貌一直把陆夏分到。起来整进去啊，嗯，好，然后最后再来是036 C， 嗯，女剑士 C 036 C， 喂，好，再来是啊，冰结晶059 C， 嗯，结晶体 C， 第059 C。你看陆叉要开慢一点吗？哦，接下来这个是哦水的戒指，好好看。
Yuka， 010，这张是新的。给图看一下，010的 Yuka， 然后名字超长一串。嗯，对，先折磨你一下，因为这张是新卡，所以需要稍等一点时间，需要一点时间让海托他们去记录一下。嗯，对，就需要一点时间。我们记录一下，这张是 U 卡，新的 U 卡010，是水的戒指。好，然后再来这张是反射，你的反射068U， 068的 U 卡。好，然后最后。牛啊！就是 一包一包开的哦，嗯，木菜真的是一包一包开的哦，而且都是开之前就赌了，木菜没有开完才赌哦，哦哦，一切都是命啦，抱歉，让我帮你上个小米的。感谢皮康，赞叹皮康，你木已赞助幸运装，所以皮康，感谢这个，我们风的气息，风的灵魂哈，我们期待你的修女服跟那一套精灵装了，对，赞了不起，负责，对啊，这真的是命呢、欸，这真的是阳寿的阳寿对决了呢、欸。这真的跟怒恰没有关系了呢，这不是怒恰那个的。好，我们来反射下面那张蓝蓝的吗？蓝蓝的这张吗？这张是0059，059结晶体，还是另外一张？另外一张的话，女剑士的话是036，女剑士的话是036。下次知道该献祭什么最有效。然后水戒指的部分嘛，好啊、哦，水戒指的部分是这个010，010U。010的 U。对，这是水，它会吸阳寿，不是传闻，是真的。对，开心，怎么可以这么开心呢？快过来呀，有点开心。好，那么先让。细分小帮手那个一下，然后采样，我们真的是都很看过看，都有都是未拆封哦，吼，真的都是未拆封，好，那细分小帮手完成了吗？完成了的话，那他就要来，就是这个叫做，就要把收收喽，
妮卡，你真的是太棒了！妮卡，你真是太棒了！都没有想过像你这么棒的，妮卡。真的有够好笑的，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到底是诺恰手气太好，还是海兔的诅咒？好，那我先收起来了。对，这是命中注定，好吗？开下一包，倒数第四包，啪啦！现在还有没有人要跟露恰赌的呢？我们都从 SR 开始赌，对，我们都从 SR 开始赌。如果真的要赌的话，我们都从 SR 开始赌，因为皮康是已经循序渐进到 UR 了，对。如果真的要的话，谁还敢赌？没人敢赌了。好啊，你是非洲人，那你要赌什么？那你要赌什么？好了，没事没事，好了，就不赌了，不赌了，不赌了。没事没事没事。麻烦不要让皮蛋再赌了。不然会全军出事。没事没事，好啦 ，OK 啦，没有没有，那我们就正常开，好吧？我们就正常开，哈，我们就正常开卡。赌 CSR 做什么啦？你想赌 CSR 什么？你要赌 CSR 什么东西？Big Well 射死一次跟数次是差不多的吧？皮卡，我继续帮你加油。加油，皮卡。好。我们就来咯，来开咯，就正常开咯，哼。这个是049金闪闪 C， 等一下，它的那个对焦没对焦到，有的，049 C， 好。你刚赌 CSR 的话，他就带全陆军女装，大家就不用穿了，所以他要穿80000多套哎。穿80000多套哎，那这样他要穿几年呢？每天穿一件，也要穿到快退休吧？你看你的人生，你确定要这样赌下去吗？然后这是078绿光凤凰星，绿光凤凰星，陆恰是觉得你不要再赌下去了啦，对，你要来共享盛举。你的人生不能被女装控制，那你应该不要，那你不要再，你不要再赌了。露恰觉得你不要赌了，好吗？露恰还是很仁慈的，好吗？然后再来是046 Stella C 普卡的版本，046的 Stella C。目前几个 SR？ 这是个好问题。我们刚刚摸下来已经被那个 UR 笑到忘记了。以后不要穿男装了。人家是循序渐进，皮汤是一次到底。真的哎，就是他如果真的赌下去了，他可能这一辈子就掰了。然后再来是傲娇大小姐姐，这是077。077C。好，我一直以为湘云是鱼香里最温柔，你什么时候产生了她是最温柔的错觉了？你什么时候产生了呢？等一下，露恰今天不温柔吗？等一下，你等一下，先扣除掉结果，我们先不问结果。露恰前面的打赌注基本上是等同于可以直接让你把那个赌注无效化的，前提是只要不要抽到 UR。你说，你说，
你各位想一下，木下刚刚的赌注基本上是直接让你等于对吧？对吧？直接让你免除掉那个赌注的，对吧？木下很温柔了吧？只要不抽到 S 啊，对，前提就是不抽到 S 啊。但是基本上木下也没想到真的会抽到 S 啊。哎、欸，不对 ，U R 啦，先抽 S R， 然后再抽 U R， 这件事情有点好笑。到底温柔跟女装没有关系，穿女装就是对你的温柔。等一下，香鱼你在说什么？拜托，木下还让你穿衣服了。等一下，你想等一下，香鱼你去睡觉。江鱼你去睡觉，江鱼你不对劲，你去睡觉，江你去睡觉，到底在说什么东西？对吧，香云才是最危险的。嗯，你各位加油。嗯，加油加油。好好，那我们先继续开箱啊。嗯，让香云自己去解释啊。这个是超级华丽的委托费 C。 嗯，委托费乘以4的 0CC。 嗯，然后就进展到进阶卡卡的部分啦。嘿咻，嗯，是海龟，海龟 U 六六，嗯，海龟 U 六六，嗯，六六 U 海龟六六，嗯，然后再来是哦戒指，戒指，嘿。戒指石 U， 嗯，啦，石 U， 好，然后下一张，幸好你会刚刚没有人在跟龙虾赌呢，嗯，你这张039 ，GSR 卡，哈哈，真是幸好你根本没有人跟龙虾赌呢，嗯。嗯，这张是 SR 卡 ,039SR。嗯。喂，没付啊 ,039SR,039SR, 幸好没有，真的是幸好没有。嗯。好礼加载。嗯。好。对啊。感谢你各位。好，那我们刚刚有人说就是最后三包嘛，就剩下三包了，全部开是不是？哼，好像那趁着积分小帮手在作业的同时，我下一次把它解开。那下就慢慢说喽。CSR 应该不能了吧？我刚刚也应该不会了吧？嗯，应该啦。没有了，就不赌啦，就不赌啦。除非有人在想要赌一下什么的。那我们等一下积分小帮手。哦，这张4.85美，刚刚那张 SR 卡，嗯，刚刚那张 SR 卡是4.85美，也很好看，嗯，呀，好看，没错。那接下来怎么那个？你接下来是要怎么的？怎么去执行他的要怎么说？怎么执行？弄下全部
摊开吗？嗯，这是第一包，哼，然后再是第二包。三包，哎 ，OK， 这要一张一张翻的意思吗？嗯，是吗？那这样的话可能要脱手套，因为它这样子翻不太好翻。哎呦，OK， 那等一下摸枪。展现出来什么意思？嗯，什么意思？是我就在前面把那个箱。好，就来喽。欢迎苍星降落。干嘛？哎，会会会会。嗯，没有，这时候就要开始洗牌了。我这时候就开始洗牌了。嗯。欢迎降落，嗯，好，洗好了，嗯哼，洗牌的手势是如此专业，并没有。好了，那开始喽，嗯，好了，开始喽，一张一张翻喽，啊，来喽。一张阿尔卡哦，这张不一样，零一一，嗯，零一一的阿尔卡，咆哮的狮子，嗯，干脆抽中 CSR， 大家一起穿裙子吧，你这时候就自暴自弃了，是不是？嗯嗯，狮子吧，狮子吧，看起来是狮子啊，嗯，零一一的。狮子，嗯，好，再来喽，再来是优卡，嗯，优卡，帅气的优卡，嗯，零四三，再来是优卡，我们张刚刚看过的那一张，嗯，优卡，这张蛮出现蛮多次的优卡，嗯。好，再来优卡，怎么这么多优卡？等一下，我们等一下再重洗一下好了，感觉有内鬼。嗯，优卡是戒指，好，等一下我再重洗一下，我突然间好像有点内鬼的感觉。新的，这张是零八三，嗯，零八三，零八三的尔卡，OK 吗？好，新的，对，新的，再来，嘿。
安卡。而且重点是 R 卡，它是 R 卡的闪卡。等一下，对吧？对，这是 R 卡的闪卡。嗯，这个是0086的闪卡。嗯，086的闪卡超 bring 的。嗯。抽那一口气还真的以为抽到 CSR， 没有，他没有抱持着会抽到 CSR 的期待。对，他真的没有抱持着会抽到 CSR 的期待，他比较想要抽到就是 SR 或者是 UR 之类的，或是闪卡之类的。对，没事没事没事，可是他真的没有期待了。对，这是 R 卡的闪卡的部分。好，你刚穿就要这样才刺激啊。对，这样才刺激啊。这张是 2.25 美。这张是 2.25 美，普卡的话是 0.4。 哦，好便宜哦。然后再来下一张，噔噔，是 C 卡，这是059。059的 C 卡，嘿，那个结晶体，结晶体的 C 卡，OK。那我们下一个，我们等一下一轮，然后就是反单，因为它这边最多大概9-10张，OK， 来一张，嘿，哦，这张是那个038的 C 卡，大家要去拿姐姐的裙子。038的 C 卡。也来了，抽牌，嘿，这是刚刚那个合唱团。052的 C 卡，052的 C 卡。我们再抽一张，凑10张。1、2、3，这是新的吗？新的耶，戒指008。这张是新的008的 C 卡。008 C 卡，008的 C 卡。好，来都说这个再一次吗？这个是052。052合唱团。合唱团 C 卡。但露恰开卡包真的对心脏不好，不是啊？露恰哪次开这种抽卡的游戏的时候，你各位心脏有好过？你各位自己说，你各位自己说，你问一下，你各位看露恰玩这种就是需要抽卡类型的游戏的时候，不管是抽卡池还是这种开卡包，请问有哪一次不是对心脏，对吧？哪一次是对心脏友善的？OK， 好，这样子目前我们开出来的10张，有一张闪卡，耶，是闪卡，开心，耶。OK 吗？海兔，可以的话，我拆掉吧，收起来咯。OK 的话，好，那么就先把这10张给收起来。继续咯，继续咯，噔噔噔，
除了对心脏不友善，对羞耻感也不友善。哎、欸，等一下，你是你自己赌的、欸？贡献阳寿与女装，我宁愿贡献阳寿。所以你有没有很庆幸刚刚露恰只是收取了你的阳寿，没有跟你没有更进一步的跟你对象哦。毕竟今天你寿星嘛，对不对？今天你是寿星，寿星应该要有点优待，没错。对吧？所以露恰刚刚只有收取了你的阳寿，并没有做任何其他的事情的，你说？露恰，你拉着我进坑的，但是最后进去的是你啊，对吧？你不要的话，你应该要说不要，你应该要拒绝啊，对不对？但是你没有，没有哦。OK， 好，我们开喽，来开开开，好，第一张，嘿 ，Open， 这个是 OK， 这是069的 C 卡，还没有对焦，这个，好，069的 C 卡，吃少了阳寿，哈哈，069的 C 卡，然后再来下一张，嘿。黑棋户031 C 卡，031的 C 卡，OK， 再来下一个 ，Hello， 欢迎南桥西降落 ，Hello， 欢迎你们降落，好，我们下一个，当当当，哦，这是 U 卡，刚刚有看过的082的 U 卡，欢迎降落 ，Hello， 你们错过了最精彩的高潮那一段，欢迎，那个是082的 U 卡，不会辛苦，今天超开心，露恰开心，好。那么我们继续喽，下一个，哒喽，哦，白老虎071的 B 卡，又录奖，好哟，谢谢071的 C 卡，耶 ，OK， 好了，我们下一个，下一个，哒喽。这个是 C 卡，这是048的 C 卡。快开完了，快开完了，真的，应该吧？对啊，又剩三包嘛，三包基本上应该是快开完了。048 C 卡，然后再来，哒咚啊，女仆 C， 073 C 卡。再来，当当当当当当，哦，火焰结晶 C 054的 C 卡，054 C 卡，OK， 开了七张了，再开三张，我们就可以下一 round， 当，熊熊晚熊。045 C， 晚熊 C 卡，那我说 OK， 好对焦了哈。045 C C 卡，把握有点没有办法放慢，这样叠着好了。好，然后再来，棒哦，又是一张 U 卡。一样跟这张一样的，082，082的 U 卡，082的 U 卡，刚刚的一样的，OK， 最后一张，这轮的最后一张 ，Go Go，Stella C，Stella C，Stella C， 耶，好。我们这轮开完了，
你们这样子 OK 吗？我们的计分小帮手，让他计算一下下，记录一下下。这样子，待会我们最后一张，对，最后就剩大概四张，没错，8324，对，最后剩四张。这卡牌怎么玩的？老实认真讲，因为露恰呢，虽然是第一次接触这种卡牌游戏。但是有说他的游玩方式跟魔法风云会是一样的，所以你各位可以去查询看看相关应的就是玩法的部分，然后在下面，下面有那个就是他们卡牌的官方网站，你都可以去查询看看哦，OK 了吗？好耶，那我们就来休息，这是倒数第二包。剩下最后四张了，一次排开，应该是不会有什么东西了啦。我才觉得，对，应该是没有什么东西了啦，感觉是没有了啦，对，应该是没有啦，不然就除非就是你哥要赌说这张是 C 卡还是 R 卡还是 U 卡还是什么卡之类的，对，应该是没有了啦。OK， 那我们就直接来喽，你过来。我猜就直接来喽，那么我们就从这边一路开到那边去，一路开过去 ，OK， 好，那么，嘿，这是山猫那一张猫猫卡028C， 028的猫猫 C， 哎呦，对焦，不要只对路差的手。对焦卡片，有了啊，028C， 然后再来第二张，啪啦，是67，67盾，67盾 C。棒好吗？我们要让积分员积分的好吗？来，最后两张喽，来，当当 ，OK， 来喽，1、2、3，R 卡缠绕画，对，那一张缠绕画 R 卡，R 卡的缠绕画，耶。最后一张了，那么来了，最后一张，反射你的反射的 U 卡，这是068 U， 耶，炸，全部清一色都是蓝色系。对，清一色的蓝色系，都蓝蓝的，刚好都是蓝色系，好嘞，耶，我们结束啦，感谢皮康的支援，真的是，露夏真的觉得没有 CSR 一点都没有关系。CSR 一点关系都没有，我们今天赚到了皮康的，对，露恰是真的觉得没有 CSR 真的是没有关系，露恰可能最后输了比赛，但是赢了很多东西，OK， 好的，那么我们今天一起谢谢皮康，感谢我皮康同学。
好，然后呢，再说一下，就是如果说你各位对这一次落差开箱的这个 GA 卡牌有兴趣的话呢，都可以在落差的下方，桌面的那边有进行的连结的部分，可以去那边进行购买，然后你各位刚刚也看到落差开箱的部分，就是它的卡牌其实真的很精致很漂亮，所以说呢，如果是你各位就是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参考看看哦。那因为它是魔法风云会的老玩家自行就是研发出来的，所以基本上呢，它的界面呢、游玩方式呢是一样的。你各位呢有兴趣的话都可以看看，基本上应该是不会差太多、而且画风真的是还蛮精致的，画风真的是还蛮美的，很漂亮的那一种。谢谢皮蛋城堡落差今天的快乐，非常开心，极度愉悦，极度愉悦啊，有够愉悦啊，愉悦到不行的水獭。好的，真的是皮康，真不愧是你呢，皮康，有够开心的，我猜真的好开心哦，完蛋。好，那么我们接下来再宣传一下，因为这一次呢非常开心可以跟 GA 的卡牌合作，那么呢就是如果说待会直播结束之后呢，你各位到影片的不对，每次都讲错，影片下方，对，影片下方进行留言，记得 hashtag 哦， hashtag， hashtag 什么呢？hashtag 什么呢？你各位，感谢皮克女装，非常感谢只有皮克受伤的世界。之后我要再聊到的。没有了，我们等一下，你各位想要留那些 tag 没有关系，但是一样要记得，要记得要留到正确的其中一个，为水獭献上羊肉。不是。你哥要上其他 tag 也没问题，但是记得最原始那个 tag 一定要有，最原始那个 tag 为水他先上阳寿，一定要有。其他的 tag 你哥想要怎么留那个没有关系，好吗？那个没有问题，对，一定至少要有其中一个，好吗？一定要有其中一个，第一个就是正确的那个一定要有，然后不要自己多加字哦，不要自己多加字哦，那个不行哦，好吗？然后刚刚海特有发了一个，就说如果有兴趣的话，刚刚呢会有个计算卡牌价值的网站，你可以都可以看一下。就到时候，就是弄下我有兴趣，我抽抽的时候不知道价值是什么样子的价值呢，都可以到那个网站上面看看哦。没错，就是这样子。然后，基本上来说，请记得要留正确的 tag， 然后呢，到时候呢就来抽抽三名幸运人类，咱这样。你的幸运人类，那你的幸运人类就到时候呢就是会送你各位就是完整的一盒，就像这样子，完整的一盒，到时候你各位可以开开看，说不定 CSR 就是你各位啦，说不定 CSR 就是你各位了，我们把这个摆这边好了， OK 呀，到时候 CSR 就是你各位也说不定哦。然后呢因为那个就是落差到时候呢就是会跟恶伦还有西哥一起进行最后分数的总计算的大比拼，所以呢这边还是要跟你各位说，如果到时候呢落差的分数呢是第一名的话，你各位还可以再加码，就是再加码再抽一位，就是总共会变四位，总共有三加一就变四位，所以呢你各位就是到时候可以期待一下恶伦跟西哥他们的开台的开箱的部分哦。这个部分恶伦好像是这一周，对吧？恶伦好像是这周也会开，你各位可以期待一下下。但老实讲，龙茶对于究竟有没有 CSR 这件事情，真的是完全的云淡风轻。应该说，龙茶如果，应该说龙茶对于自己到底会不会赢这件事情一点都不在意了。
对，露恰输了，有可能输了比赛，但是赢了很多很多东西，嘿嘿，赢了两套的皮康女装，嘿嘿。开心，嗯哼，记得问学妹要不要和粉丝组女装，他们才没有像你各位这么的赌性坚强吧？没有吧？嗯哼哼，开心，嘿嘿，愉悦。好，那么我们今天就差不多到这边了。虽然说洛菜也是一边开箱一边跟你各位聊天，但是也聊了蛮多时间了，嗯。所以基本上来讲呢，我们就是到这边差不多。那你各位就是注意一下下，嗯，记得就是要到下面留言哦，记得是影片直播结束之后哦，嗯，影片直播结束之后，嗯，结束直播之后在影片下方留言 #渭水踏剑上阳寿寿寿寿寿寿，嗯嗯嗯嗯，麻烦你各位喽，嗯。那么接下来露菜的行程跟你各位说一下。接下来呢，就是星期三，也就是今天晚上十点，嗯，今天晚上十点，我想会跟就是香鱼，还有恶伦跟念墨，我的默默一起呢，就是来聊聊镜花水月的后日谈，嗯，然后接下来星期四晚上十一点会有会线 Plus， 会线 Pro， 嗯。会线 Pro 还是会线 Plus， 我们到时候再来决定一下那个名字，这样以后你各位就会知道，就是另外一场会线了。嗯，就是除了大会师之外的会线。OK OK， 那么我们今天就差不多到这边咯，嗯，也非常非常的感谢，真的是感谢你各位陪露菜开箱卡牌到现在，嗯，因为露菜其实是第一次开箱这种卡牌游戏，所以有点。不太确定自己有没有做得很好，但如果你各位看得开心的话就太好了，嗯嗯嗯嗯嗯，呀，如果你各位看得开心就好了。那么也感谢皮康，还有感谢前面的那个星火茶，星火茶跟那个悠闲的阳寿之源，对，感谢你们的阳寿跟各方面来说，嗯，弄菜今天开箱超愉悦的，嗯，一路愉悦，嗯 ，OK， 好的。那么我们今天就差不多到这边喽，效果满分，那太好了，哼。好的，那么今天就差不多到这边了。那我刚刚也感谢降落过来的大家，非常感谢你们。好的，那么请各位，接下来就是今天晚上十点见喽。那么干杯之后，原地解散，请各位大家干杯。辛苦啦，辛苦啦，辛苦啦！不要拿我的女装做效果。哦，对，刚刚的阳寿还有感谢奇拉的，对，刚刚好像还有一张是奇拉的，来自奇拉的阳寿。对，感谢大家的阳寿，对，阳露夏，感谢你阳寿超人。OK， 那么晚安晚安啦，早点休息啦，哼。晚点休息，辛苦啦！那么晚安，晚安喽！那么拜拜，晚安，辛苦啦！这里。好啦，那么你各位辛苦了，嗯，最后再感谢一次，谢谢你们。然后你看，
木叉很期待哦。OK， 那么就晚安喽，今天晚上见喽，拜拜，叫你。嘿嘿嘿。